sorry。我要不是先斩后奏的给他买衣服啊，他那衣服破的还能再穿好几年呢。儿子啊，这摆摊确实是太累了，这让我哥知道，他得心疼死啊。你哥啊，他更辛苦，他挣钱啊，都是一天天在车上熬下来的，天热太阳烤着，天冷下雪硬挨。这驾驶室一坐啊，就是十几个小时。自跑完车回来之后，他腰都疼得直不起来，跟个螃蟹似的往屋里趴着。心疼。多挣点钱，早点娶我回家。可结婚又不是他一个人的事，哪能光让他自己干？本来今天让你帮我试衣服，也不麻烦你了。今天还有事儿呢，快起床吧。我们走过红尘，再也不怕了。